你讲，我觉得高端的真的水很深啊。从去年126民进党大败以后，居然还是对高端疫苗不离不弃啊，继续挺他，我真的觉得非常的不合理啊。要知道高端疫苗刚刚上市的时候，是上从蔡英文、陈建仁、苏贞昌，下至所有的绿营支持者都是一片支持、叫好、拥护。一直到了现在，高端疫苗出现这么大的争议，监察院都纠集完之后，我还是觉得蔡政府袒护他、偏袒他，真的太严重了。为什么？从三个方面来看出来。第一个部分，要知道监察院的这个调查高端的报告啊，本来应该是在1月18号就该提出该报告结果的，硬是拖了一个半月，到现在才把报告公布给民众知道。再来，这么大的事情，以民党的个性，芝麻蒜皮小事都开记者会的，但是居然针对监察院这高端的疫苗调查报告，他没有开记者会，他是用什么方式结束？他是用发新闻稿的方式跟大家讲，发个新闻稿，有看到就有看到，没看到就没看到，用这种轻轻带过的方式来处理这么大争议的案子，非常奇怪。再来第三个，监察院没有对卫福部的任何疏失提出纠正或弹劾，炒股争议也只字未提。炒股争议当时到底亏了多少钱，有多少股民在里面被坑杀，民众都在等，包括了买疫苗的价钱，包括相关的秘密合约，到底合约内容是什么，全民都在等着看。但是问题是，这一次监察院出来的调查报告里面什么都没有提到。这个报告讲出来，结果卫福部只淡淡的回答，等到正式收到相关的意见之后，他会再做回应。哎，这事情是不是就这样带过去了？这事情是不是就这样子完全无声无息了？民党的高层，所有民间的人，是不是都要默默的把这件事情当作没有问题一样，看他淡淡而过？我觉得国民党不管是民间的力量，还是民间智者，还是立法委员，我认为这事情不能够让他这样结束啊！因为这个东西报告跟没有报告是一模一样的东西啊！这个监察院的结果出来，没有把任何的疑问、任何的事情做任何的厘清，只不过让民众更加不爽，民怨更加的沸腾。所以如果这个问题持续的延烧下去，持续的民党要让在野党拿来做一个提款机的话，我是乐见已成的。但是问题是，花了这么多民脂民膏，花了这么多精力，最后如果得到这种结论，我个人觉得真是可悲。我是觉得大家可能都忘记了，民进党曾经非常强烈的说过他们要废监察院。我觉得现在正是时候。你真的看不下去，监察院到现在为止一样的作为人事筹拥的一个地方，一样的针对事、针对人、针对政策，没有一件事情做到他真正应该要做的事情。哎，你说现在陈菊，他还当监察院长嘞？对民进党来说，陈菊当初也是站出来说要求废监察院的一个人，不是吗？那你为什么留下来？留下来一大堆人尸位素餐，留下来那么大堆人，不用讲说刚刚讲疫情、讲这个疫情、讲这个疫苗了。我觉得高端是一件事情，高端除了高端购买的，我们的疫苗采购为什么那么慢？为什么在那个时候疫情大爆发的时候，连个郭台铭、连个慈济要出来买，都要遭到这样的一个阻拦？而且你更不用讲说，在野党也提出来什么《镜周刊》的问题啦，哦，这个人事的问题、去牵制媒体的问题啦，有关于这个新竹棒球场的事情，更不用讲说监察院其实。这样为干什么用的？对人、对官员是弹劾，对事情、对政策是纠正。我请问你，现在如果我是监察委员，哎，缺药的问题那么严重，你不用去管一管吗？缺蛋的事情那么严重，你不会想去了解一下吗？到底我们政府流程出了什么问题了？我们政府政策到底在哪里？你说是禽流感的问题，那现在禽流感有肆虐吗？没有啊。那你说蛋的机制问题，你又说哦，我这个农委会出来，这个主委出来说，我只管讯息的通报，我不管呢这个价格怎么样。有这样子的吗？所以我觉得所有的政策在民进党目前状况来看，其实太多的政策呢太过荒谬，太过晃枪走板。那你期待监察院要干嘛？如果说今天民进党过去批评在国民党执政时期的监察院就是尸位素餐，就是仇庸，那你先有一个留下来的理由，你留下来做什么？你提名那么认真的监察委员，然后都到立法院里面一个个投同意票，也阻挡不下来。那然后呢？然后没干嘛，然后呢，政策也没纠正，然后人也没有弹劾，然后呢，连一个真正做出来的报告不敢告诉大家，就发一个情绪文稿，最好你不要看到。有这样监察院吗？真的，现在就废了吧？不，这是我今天看这个新闻，我在想，这是国民党跟民进党最大的不同，就是呢，国民党，你看那个时候马英九提了监委啊，29个吧，是吧？一共29个，十几个在立法院被国民党委员干掉，哎，那时候在。立法院国民党的立委是过半数的，包括沈富雄当监察院副院长也被干掉，被干掉之后，这个提名监委十几个被几乎一半被国民党自己的委员干掉。那你看看民进党提名的有哪一个是被干掉？一个都没有，好，一个都没有。那还不止这个，国民党提名就算过了，
这些人觉得是我是我有本事，因为我有学问啊，我是大学教授啊，所以呢我这个德高望重啊，所以我才被提名。我一旦当这个通过以后呢，我绝对不管国民党，我就按照我的良心，我是中立的，甚至呢还跟国民党唱反调。不只是监委哦，不只是监委，包括什么 NCC 委员啦、中选会委员啦、公平会委员啦，反正各种委员会的委员，我看到很多国民党那时候呢通这个提名的委员进去以后六亲不认哦，大刀阔斧乱干一通。民进党没有啊，民进党只要是民进党提名委员，不管在哪个委员会，都一心一意去护民进党，然后一心一意的打击对手，是这样干的、啊。所以这国民党，我想这两个党怎么会差这么多呢？请支持一个专门报道国际新闻的全新 YouTube 频道 TVBS 国际 Plus， 扩大视野，掌握趋势，请订阅并开启通知小铃铛。